呀，没事，就你这吨位，一点也不担心。哎呀，挂了啊！妈妈，来，坐上你的车。小可爱，你也来坐上。对不起啊。没关系。哎呀，走吧，来，妈妈再给你买一个。快被风刮跑的妈妈终于来了。抱着小可爱，风都刮不跑。哎呀，你干嘛呢，妈妈？哎呀，妈妈！饿死了！这么着急，中午没吃饭吗？吃了呀，还吃了2鸡腿呢。啊，啪呲啊啪呲啊！你这是干嘛？我要减肥。这样吃才有仪式感。小可爱，快下来玩呀！哎，妈妈，我下楼玩了啊！我这么多浪费。算了，今天吃完，明天再减吧。两双栖蝶双飞。满园啊！又胖了3斤！妈妈怎么了？快走！大姨和大姨夫来我家，来吃水果。都是你自己写的吗？来，给大姨看看。真不错呀！真爱瞎掰。哎呀，好重啊！妈妈，把这些都扔了吧。哇塞，这么多奖状，这太厉害了吧！这些都是我画画奖励的。我去做饭了啊！开饭喽！你不用右手吃饭吗？我一直都用左手啊。我怎么不知道？啊，难怪这么聪明。看吃看吃。哎呀，今天写字写累了。大姨，我请你吃好吃的。呀呼！少吃点儿，比赛快快！我的是玩涂鸦，我的是画本，你呢？我的是卫生纸。看爸爸给你买的彩虹刮画。哇！开始比赛啦！等等，你们觉得谁的好看？谁能帮我买个薯片？不见。 5块钱跑腿费。哦。我接。跑这么快，小小妇女拿捏拿捏。必须赚到这5块钱。妈妈，我要追上妹妹。哈哈，跑腿费是我的了。哎呀呀，哼，臭爸爸。买回来了。给你。我的。这是空的，这是锅巴，也没有薯片呀。给我吧。我的跑腿费。我的零花钱。家庭运动会现在开始。刚睡醒。我还没睡醒呢。我是啦啦队，我是裁判。开始了，开始了。预备备，开始。我套住了。我咋没套住呀？胜利！我画草莓熊，我画库巴米。啊，妹妹不可以啊！这怎么擦不掉呀？哎呀，你怎么又搞破坏呀？刚才是妹，一天到晚就你理由多。走，我们去游乐场玩，不带姐姐。你在家好好反省。为什么每次受伤的都是我？但是作为姐姐，我需要做榜样。糟了，这肯定擦不掉了。啊，有啦！
场所不能乱涂乱画的。我在家里都这样啦。下次可不能乱涂乱画了，我又错怪姐姐了。我要抓紧时间，让妈妈看到一个干净的家。走，回家。先到水里2瓶盖稀释一下，然后把拖把放进去。哇塞，这也太干净了吧！而且干的还很快。妈妈，你看。对不起，小可爱，妈妈又错怪你了。对不起了。没关系，我们是一家人。我的妈妈要不很唠叨，要不就不管我。咦，你是不是想要一个温柔体贴、善解人意的妈妈呀？对。叮叮咚。宝贝，你今天中午想吃什么呢？红烧肉。这个做的可能会有点慢，你先吃点点心垫一下。妈妈会尽快做好的哦。精灵说的话成真了宝贝，我可以进来吗？吗？可以呀。玩平板也可以，但是要注意保护好自己的眼睛哦。你再休息会儿，饭马上就好啦。妈妈竟然可以让我玩平板儿，还关心我的眼睛。哇，这个精灵太好了吧！给你一句忠告，你要做一个自律、努力听妈妈话的小朋友，这样妈妈才会对你一直温柔哟。小伙伴们，你们不听话的时候，妈妈会怎么样啊？当我有个调皮妈妈，爸爸去哪儿了？是不是还在睡觉？我去叫他。爸爸几点了还不起床？凌晨4点。让你多穿点，你不听，冻感冒了吧？我的感冒是你传染给我的。妈妈，我的娃娃呢？在你床上。没有，我找了找不到。哎呀，原来在这里呀！过来抹防晒，一会儿出门了。都冬天了，咋还抹防晒？只要出门，一年四季必备之一就是防晒了。即使阴天也会有紫外线哦，所以保持年轻的第一步就是防晒啦。我说妈妈的皮肤怎么比以前透了不少？去游乐场了。小可爱，你小花姐姐来找你玩了。真的吗？那我去接接她。还没上来呢。你知道66号楼在哪儿吗？我不知道。小姑娘人美心善的，陪我找找吧。那好吧。小花姐姐跟那个人去干嘛呀？嗨，小花姐姐。你们66号楼在哪儿呢？呀，帮奶奶找找路吧，我迷路了。这么细腻的手，没有皱纹，假扮的。妈妈，你来啦！你干嘛呢？你看那个奶奶，臭丫头，坏我的好事。跟陌生人说话的时候一定要保持距离，遇到陌生人问路了，不能带路，只能指路，要保证自己的安全。完成啦，开始上色。不让你用。来，咱俩用。奶奶说了是一起用的。你画的那么好，就不要上色了，不能给我们表现一下的机会吗？就是。你让我用用呗，我就差画画一。就不让你用，就不让你用。看，给你最新款的独角兽彩笔套装。我回来啦，你们看。哇，哪来的？这是爸爸给我的，但是我想跟你们一起用。我不用。我一块用啊！我好想用哎。别弄了呀！你们干嘛呢？小笼包和胖虎又欺负我。你们别打了，再打叫家长了。一天到晚那么多事儿，上个学都不让我省心。明明是他们两个欺负我在先，他们都错怪我，连我最亲爱的妈妈也不管我了。我不要上学了，我不要上学了，我不要上学了。
熊小笼包欺负我不是1、2天了，他们两个真的可过分，我才还手了，都没有人关心我，帮助我啊！原来是这样。我们明天去学校给你讨公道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被欺负的时候会怎么办呀？我的头发！小可爱，干嘛呢？松手！你怎么能欺负小可爱呢？好玩啊！快点给小可爱道歉。妈妈陪你玩啊。嘿嘿。起来！小可爱，快点起来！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你这孩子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老是欺负小可爱？我想跟他玩啊。走回家找你爸妈去。走。哎呀，你出来这么晚呀？啊！哎呀，你一个鬼畜，干嘛去了？原来他的父母就是这个样子呀！来，进来。难怪胖虎老是在小区里欺负小可爱，又是揪头发又是推人的。你这，还不是因为你们俩在家里打架，他才这样的。我们俩以后不要在孩子面前打架了。拒绝家庭暴力，给孩子一个美好的童年。奶奶，我想玩水枪。好，我给你拿。来，摸香香啦。我要的是水枪。我说的是这个。哦，那我中午想吃汉堡。来，回来来看，这不是猕猴桃吗？奶奶这是怎么了？我要的是汉堡，你怎么给我拿猕猴桃呀？没听清啊！我不喜欢奶奶了。哎呀，奶奶不中用啊。我走吧。奶奶，中午吃什么饭呀？奶奶呢？奶奶一无是处，我还是走吧，不打扰你们了。奶奶走了，奶奶走了。啊？奶奶走了，我们去找奶奶。奶奶，我知道错了，奶奶。我的 brownie 啊，是奶奶的声音。小朋友，你们有没有看见马奶奶呀？没有。我来帮忙，我也来帮忙，我也来帮忙，我也来帮忙。别伤心，我们一定会找到的。奶奶去哪儿了？这里也没有。奶奶，我今天不应该凶你。没事。喜欢我们吗？关注我们哟。妈妈，我要穿哪个鞋子去上学啊？你已经长大了，这种小事自己做决定就好啦。这个还是这个呢？这个吧。一会儿吃晚饭让爸爸送你上学。哇，我喜欢妈妈送。妈妈电瓶车没电了，走路去。外面一会儿要下雨了。那有雨衣。哎呀，妈妈答应你放学了去接你啊，听话。再不出发就迟到了呀！你送我。你都不能体谅体谅我，让我休息一下。那我也想休息。哎，走。你们上学这是谁送的呀？妈妈，我回来啦。你是谁呀？为什么跟我穿一样的衣服，还跟我扎一样的头发呢？因为我是真正的小可爱呀，你是假的呀。不是，你撒谎。姐姐逗你玩呢，这是你姑姑家的小花姐姐，你们两个好好玩啊。哦，小花姐姐，走，正好你来了，我们给小鱼做新家吧。好呀。你们想不想知道我是怎么养小金鱼的呀？没关系，你是最棒的，再刷一次就好了。我也太笨了吧！
你都长大了，不能哭鼻子了。我相信你一定能搭出漂亮的积木。我一定可以。今天妹妹的头发就交给你了啊！一会儿让爸爸送你们去上学，我先走了。我不会呀。没关系，你是最棒的。我是最棒的，妹妹来。姐姐，你快点，我都快赶不上了。妈妈，我回来啦！你今天就顶着这个发型在学校待了一天呀？嘿嘿，我说的怎么样呀？还要不要继续鼓励他呀？小可爱，你好了吗？来了，走吧。我今天想自己去学校，外面车多，你自己一个人不安全。我已经长大了，我会注意的。总要有第一次的。那好吧，你自己小心点，看着点路。难怪要自己去上学。小可爱，怎么办？反正都要挨骂，多吃2口。你饭卡带了吗？没事了，你上学去吧。哇！阿姨来做客了，快点把玩具收拾一下。不要管我，天天管我，玩个娃娃也管我。这孩子气死人了。哇，你们家好干净呀，娃娃都摆得这么整齐。那是我家孩子可棒了，娃娃玩具立马就收拾好了。你们家孩子可真棒，我们家那个孩子呀，太娃娃了，看我的。小可爱，跟我家孩子一样。亲爱的天空车，这儿，哎呦，让你乱扔玩具，摔倒了吧？都怪这个娃娃。下次玩完玩具一定要先收拾好。知道了。吃饭啦！妈妈，我嗓子疼。你不是说嗓子疼吗？现在不疼啦。这2个字你认识吗？薯片。那这个呢？不认识。晚上睡觉。不行，这边是娃娃睡的。不行，那是我的城堡。你刷牙了吗？没有。刷牙去。喵午安，喵晚安，喵喵喵早安，喵午安，喵晚安，喵喵。我睡哪儿？你睡这儿呀。你们觉得我能睡下吗？妈妈，我能把这个送给莹莹吗？那是你的自由，我不干涉。莹莹还有几天来呀？过2天吧。那我想给她视频。这一天都视频800遍了还不够。求你了，妈，我可想她了。最后一次啊，10分钟还给我。谢谢妈妈，我最爱你啦。 2天后，怎么还没来呀？快看，他们来了。莹莹，小可爱。浪奔浪流，萬里滔滔江水永不休。莹莹，这个送给你。谢谢。这2天孩子又交给你了。哎，放心吧。干嘛呢？你们2个？哎呀，怎么又买玩具啦？奶奶给我买的。小可爱作业早早就写完了，我奖励给他的。对呀。这是个盲袋，我们来看看里边都有什么。还有安静书呢，水彩的绘画本，这个是便签，这个是手指画。我们开始吧。喜欢我的人应该都知道我喜欢画画吧？这个是奶奶给我买的，奶奶平时待我最好啦，我可喜欢奶奶啦。我觉得我们应该都培养一个自己的兴趣爱好。我的兴趣就是爱画画呢，你的兴趣是什么呢？可以告诉我吗？当当，完成啦！今天这个我就画好啦，明天你们还想看我画什么呢？妈妈，大事不好啦，我的 Lucky 不见了！这么多娃娃，你都不会让他陪你啊？就不要，我要自己去找。Lucky，姐姐，你有没有见我的小猫 Lucky？ 我没有啊，但是我可以帮你去找。好。喵，原来他的 Lucky 是小猫呀。
那个姐姐呢？难道终于甩掉了，叫什么叫呀你啊？小猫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。以前你给我带来那么多欢乐，我就把你给弄丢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是小猫的声音，这是我的小猫，为什么要抢我的小猫？是我的小鱼把小猫带回家的，我也很喜欢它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我们是好朋友啦。为什么你的小鱼会吃我的小猫呢？哈哈哈哈哈！妈妈，我的盒子呢？什么盒子呀？就是我房间里那个呀。早上收拾房间扔掉了。为什么扔了？扔了就扔了，输什么呀？你再扔一个试试。这种东西都给我捡起来。来吃个苹果。就不吃。哼，那写完作业赶紧吃啊。伤心。唉，其实呢，挺扔的。你的盒子。这还差不多。那吃过的苹果核可以扔了吗？扔吗？爷爷，我回来啦！Give it to me like。你就是那个傻不拉几的小可爱。是呀。你们两个吃西瓜了。谢谢爷爷。让姐姐吃吧，好不容易来一次的。爷爷，我们打乒乓球吧。爷爷，我们两个打。打得不错呀。小可爱，你怎么了呀？我们家来了一位姐姐，爷爷光对她好。怎么回事？走，我们回家。爸，两个孩子都在家，你怎么能忽略小可爱的感受呢？我不是想着先招待好客人吗？爷爷，你以后不能偏心了。我知道了。小可爱，玩狼牙棒。哎呀，没意思，不玩了。嘿，兄弟，我们来玩大足球。这个肯定很好玩。出不去呀！你看我的。我太累了，继续玩。10分钟以后，我累成狗了，我回去喝水。吃个冰淇淋爽胃胃。不能吃。你想吃我的雪糕吗？你拿过来。剧烈运动之后，你的肠胃是散热的，一口冰糕吃下，直接热胀冷缩，会引起你们的肠胃不适的，严重的还可能致命呢。不吃了，你给我出去！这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把他赶出去了，谁还跟我玩呀？你们俩在一起就知道玩，成绩都倒数第一了。小可爱。你怎么在这儿呀？以后我不能来你们家玩了。天亮以前说再见，笑着泪流满面。不知间度过一年又一年，春去秋来多少遍。奶奶，我考了200分。我看到你们俩在楼道里的努力了，以后让他常来咱们家。谢谢奶奶。哇，好可爱的小兔子呀！奶奶，我想养这只小兔子。不行，我照顾你一个大宝贝就够费劲了，赶快把它放生。不让我养，没关系。小兔兔，你要乖乖的，我有空过来看你。你们千万不能跟奶奶说，拜托啦！别玩啦！那我放炮。哎，可不能在家里玩炮。嘻嘻，这是用粘土做的，当当当。
赶紧写作业去。妈妈怎么这个样子啊？妈妈，我妈妈呢？啊，我在这儿呢。妈妈，你在玩躲猫猫吗？你一个女孩子哪来这么大的炮呀？这个是我用奶奶喂猪的桶做的。啊！这么爱放炮，出去给我好好放去！啊，我的炮！真的会带我放炮吗？准备，发射！飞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。小可爱，别玩了，马上都该考试了。离考试还早着呢，着什么急呀？反正又不是给我考的，自己看着办吧。嘿嘿，考试前吃这么多的零食，肚子吃坏了怎么办？我可是无敌大胃王！你可别给我烤个鸭蛋抱回家。咦，超市购物一整车，哎呦，你想干啥？嘿嘿，我抽到奖啦！我考完试记得给我兑现哟。先给我考个100分再说。赶紧把地上给我收拾一下。知道了，你们考试都是什么心情呀？别吃了，一会儿吃不下饭了。我吃得下。一会儿吃不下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吃啊，米饭太多了。就知道你会找事儿。这下不多了吧？这咋办呀？我不想吃鸡蛋，也不想吃豆腐。那别吃了，光吃饭。看你还耍什么花样？我想留给爸爸吃啊。爸爸有饭，不用你操心。以后吃饭之前还吃不吃零食了？不吃了。实在吃不下算了，去玩吧。晚上睡觉。你干啥呢？我收拾玩具呢。快回睡觉去。太饿了，还好没被发现。真讨厌。我就知道你还有一个，赶紧睡觉。小伙伴们，我们饭前一定不能吃零食了，对吗？看电视不要坐这么近，对眼睛不好。哎，你这个姿势又吃又喝的，在这度假呢，还是坐在后边吧。知道啦。放好零食。你这孩子，你这是肉夹馍吗？给我坐直，不准斜着躺着看电视。哎呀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，摔倒了吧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看电视是怎么看的呀？妈妈，我数学写完啦。你看看你，这作业上画的乱七八糟的，擦掉不就好了？一看就是学习不认真。妈妈，你看什么呀？当当，买个这东西干嘛呀？这能吃还是能喝呀？给我退了去！妈妈，你回来啦，吃饭！就我们2个人做那么多干嘛呀？赶快给我收拾干净，都没心情吃饭了。为什么我做这么多，妈妈还是不理解我？你们的妈妈也是这样吗？哎呀呀！一天到晚就知道玩平板，能不能好好学习啊？我作业都写完了，我打会儿视频怎么了？平板给你没收了，以后都不会让你玩了。你一点都不理解我的孩子啊，我不知道自己做得够好吗？我是第一次做妈妈，我还是出去看看吧。其实妈妈也是为了我好。白我的头发，唉，这妈妈，对不起，我太不听话了。宝贝，对不起，妈妈也不应该这样对你。后来你们毛毛虫，今天不准出去玩。为什么不让我出去玩？出来玩？我必须想个办法。
小可爱，给你棉袄。你咋上来了？今天风太大了，奶奶怕你被吹感冒，多穿点衣服。天太冷了，出门的时候要穿好衣服哟。走，你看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的好朋友莹莹送给我的发卡。还怪好看嘞。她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明天也要送一个东西给她。你想送什么呀？我要送她我最喜欢的项链。纸飞机。怎么写呀？问莹莹吧。竟然不理我，只能这样了。错这么多，他全对。把项链还给我，把我的发卡也还给我啊！还你就还你，谁稀罕了？我也不稀罕。好，放学。到底怎么办呀？妈饿了吗？来吃点东西。妈，谢谢妈妈。那不是你的好朋友吗？把这个也给他吃。我们再也不是好朋友了。我还要不要跟莹莹和好？啊？喂，你们到啦，我去接你们。爸爸，我好朋友来了，帮我准备点零食。好，走吧。哇塞，这么多好吃的！小可爱，你爸爸也太好了吧！干杯！拜拜，明天见。爸爸，你怎么准备了那么多零食招待我的好朋友？也太好了吧！你的朋友也是我的朋友，希望你们共同成长。马上爸爸生日了，我该准备什么生日礼物呢？看电视不要坐这么近，对眼睛不好。你这个姿势又吃又喝的，在这度假呢，还是坐在后边吧？知道啦。放好零食。你这孩子，你这是肉夹馍吗？给我坐直，不准斜着躺着看电视。哎呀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，摔倒了吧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看电视是怎么看的呀？妈妈，我数学写完啦。你看看你，这作业上画的乱七八糟的，擦掉不就好了？一看就是学习不认真。妈妈，你看什么呀？当。买个这东西干嘛呀？这能吃还是能喝呀？给我退了去！妈妈，你回来啦，吃饭。就我们两个人做那么多干嘛呀？赶快给我收拾干净，都没心情吃饭了。为什么我做这么多，妈妈还是不理解我？你们的妈妈也是这样吗？妈妈，今天胖虎和小笼包来我们家玩。阿姨好。快来！今天我们挑战超难赛道，一人选辆赛车。阵胜出发！还是看一下我毁灭的厉害吧！降临登场！加油加油加油，冲着！你也不行啊，小笼包。该我啦！拿出我的加速器，倾斜，把车头放进去，卡上，对准。不公平！那我不用加速器，我们来挑战直轨赛道。发射啦！我们一起搜狗吧！小伙伴们，你们玩过吗？妈妈，大事不好了，我的 Lucky 不见了。这么多娃娃，你都不会让他陪你啊？就不要，我要自己去找。Lucky， 姐姐，你有没有见我的小猫 Lucky？ 我没有啊，但是我可以帮你去找。好，喵，原来他的 Lucky 是小猫呀。那个姐姐呢？难道终于甩掉了，叫什么叫呀你啊？
小猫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。以前你给我带来那么多欢乐，我就把你给弄丢了。救命呀！救命呀！是小猫的声音，这是我的小猫，为什么要抢我的小猫？是我的小鱼把小猫带回家的，我也很喜欢它，对不起呀。没关系，我们是好朋友啦。为什么你的小鱼会吃我的小猫呢？哈哈哈哈哈！爷爷，我回来啦。Give it to me like。你就是那个傻不拉几的小可爱。是呀。你们两个吃西瓜了。谢谢爷爷。让姐姐吃吧，好不容易来一次的。爷爷，我们打乒乓球吧。爷爷，我们两个打。打得不错呀。小可爱，你怎么了呀？我们家来了一位姐姐，爷爷光对她好。怎么回事？走，我们回家。爸，两个孩子都在家，你怎么能忽略小可爱的感受呢？我不是想着先招待好客人吗？爷爷，你以后不能偏心了。我知道了。我想要这个，这是网红捏捏乐呀。我做一个嘛。好，来。姐姐，你到底会不会做呀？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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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完成了吧？送给你啦！拜拜。小可爱，看我做的手机壳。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做一个你们都没见过的手机壳。让我和粉丝赶快瞧瞧。哦，也就这样嘛。哼，小笼包做的好看，还是小可爱做的好看呢？哇，你们有没动？这个给姐姐吃。吃多少挤多少。我好想吃呀。这里边都没了。那你拿去闻闻味儿吧。小笼包太可恶了。哎呀妈呀！冰箱里还给你留了2个呢。哇哦！天然水果原浆，零防腐剂，零脂哦。今天我来当妈妈，你们看好喽！玩够了没？够了。出来！谁给我解释一下，这客厅的桌子是谁干的？乱七八糟的！你说你又说，闭嘴！爸爸，你说。这是刚才吃的，我想着一会儿再收拾了。10秒钟，收拾干净，动起来呀！欺负吧！我都不想说你们，那眼里都没活吗？整天等着谁弄呢？哎呀，这家是我一个人住的，又不是每天都很乱。哎呀，看你那门口的鞋啊，放着可香吗？还有你沙发上的衣服等着炒菜呢。过来开个小会，为了提高我们家的工作配合度，家规100条，今天晚上通宵备了，明天抽查。我平时就是这样对你们的。确实有点凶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家里是谁当家呀？本来我今天很开心的画画，但是我的调皮妹妹又捣乱了，你们快看！妹妹住手！妹妹又闯祸了。你怎么又搞破坏呀？真的不是我。这次不用解释了，肯定是你。走，带你去买好吃的，不带姐姐。你在家好好反省吧。好吧，我就知道，肯定又怪我了。我还是抓紧时间赶紧弄干净吧。你们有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呀？这怎么错不掉呀？我一定
可以的，抓紧时间。幸好有菲比强白色洗衣液，它不仅能去发黄发污的白色衣物，而且它低泡低残留，还能防止缩水，贴近皮肤无害处，一瓶能洗600件衣服。重要的是它表活清洁，降霉去渍，甘油养护。啊，妈妈的口红。妈妈，其实是我搞破坏了。啊？没关系，知错能改就是好孩子。妈妈，我们赶紧回家找姐姐吧。我要想办法给妈妈买一支口红，我不知道能不能买住，但是我一定要靠我自己的努力，你们一定要支持我。哎呀，差点睡倒了。来不及了，赶紧回家。哇塞，太干净了吧，不仅肤色增亮，还白洁如新呢。对不起宝贝，妈妈错怪你了。妈妈你看，我全都搞定了，可是口红我没办法了。没关系，你已经很努力了，妈妈以后再也不错怪你了。